又到了，明天就要走了，所以今天就在这里多看一些片子吧。所以这两天会看片子，半夜也是会要开。像你看到明显的呢，这个早清晨的戛纳的街道上已经是没什么人了，大家都应该是打道回府了。我的背后这里呢，这小摆屋呢，是那些不同国家的，你看上面会挂着一些国旗，不同国家的小展厅，里面就会很多奇怪的地方国家，阿尔及利亚，我想也不奇怪了，摩洛哥，还有这个什么，突尼西亚这些地方哈，我好像背光了，就这些国家。包括新加坡啊、菲律宾啊，还有这个很多欧洲的小地方啊，都会在这里有自己的小小的一个展厅啊。那今年中国的那个所谓的中国馆呢，是这个电影基金在这里办的，就基本上是在另外一个区啊，可能。也因为它活动多吧，所以就那边每天都是很热闹的。好，我们继续。那活动到了今天的传统上呢，已经是收工的时候了，基本上，那就大家都走咯。所以你看到我背后的就人非常少，超级少人，有一些，几个。我走得很累，已经讲不了话了。然后最赶上线了。我们将会去听讲座了。我们去听讲座了，OK 了，我手没力了。